他无意间发现了镜子里的秘密。Is he looking at us? Jesus, you think he knows? 为了不让看守发现，他不动声色地画了一台电视机。一场与命运抗争的越狱计划就此展开帷幕。Morning. Good morning. Good morning. Oh, and in case I don't see you. Good afternoon, good evening, and good night. 楚门又恢复了以往的活跃。这天，公司来了一个身穿红衣服的女孩，女孩热情地跟楚门打了招呼。可楚门心里明白，这是幕后操纵者故意安排的。这天晚上，楚门睡到了地下室，异常的行为引起了导演的怀疑，但工作人员解释说他从没有离开那里。导演这才放下心来，但突然他感觉到不对劲，立刻要求工作人员拉近镜头，加强收音。里面传来楚门均匀的打鼾声，但导演还是不肯罢休。他要求工作人员给楚门打去电话，但被子下面的楚门却一动也不动。工作人员开始回看地下室的录像，他们意外地发现了桌子下面的一双手。导演立刻派马龙去查看情况。他快步走下地下室，掀开被子，里面是一个玩偶，玩偶下面是一个录音机，呼噜声是录音机里传出来的。Check under the table. 马龙在导演的指挥下搜遍了房间的每个角落，直到在一个小柜子里，他发现了楚门逃走的证据。Lawn cam. Give me the lawn cam. He's gone. Cut transmission. Cut transmission? Cut it! 楚门的出逃让导演彻底抓狂，他下令节目立刻停播。这是楚门秀30年来第一次停播。节目组后方乱作一团，导演发动所有的演员展开地毯式的搜索，他们几乎找遍了桃源岛的每一个角落，可还是一无所获。导演被迫把时间从深夜调整到日出，刺眼的阳光照到每一个演员脸上。这时导演突然意识到，他们找遍了桃源岛的每个角落，却唯独落下了楚门不可能去的大海。导演让手下把镜头切到了大海上，终于他们发现了楚门。电视继续开始直播，观众们也瞬间来了兴致，他们打赌楚门一定逃不出这里。此时的楚门正驾驶着帆船行驶在大海上，他拿出那张海报拼起来的照片。电视另一头，示威亚喜极而泣，导演安排手下出海拦截，可他们只是一群演员，根本就不会开船。为了阻拦楚门，导演开启了大海的风浪模式，将所有的风浪都集中到帆船上，船被吹得东倒西歪。为了不掉进海里，楚门死死地抓住绳子，导演命令手下释放闪电把绳子切断。Give me some light. 随着绳子断开，楚门掉进海里，观众们的心也提到了嗓子眼。就在所有人都认为楚门已经溺死的时候，一道身影出现在镜头里。楚门费了好大的力气才爬到船上。导演看到楚门与命运的抗争，他有些于心不忍，他转身离开，似乎想要放弃了，但楚门的挑衅却再次把他激怒。Is that the best you can do? You're gonna have to kill me! Increase the wind. Increase the wind. 导演亲自把风力调到最大，一波又一波的巨浪肆意拍打着船身，直到船被海浪打翻，直到楚门完全淹没在海水里，导演才下令停止风浪。随着风浪的消失，船身又翻转过来，乌云散去，一缕阳光照到楚门脸上，他顽强地活了下来。楚门重新扬帆起航，这次导演组没有再为难他，他畅通无阻地向前驶去，直到船头戳破天际。他来到船头，用手触摸天空，原来这一切都是假的。他用力击打那面墙，把所有的情绪都倾泻而出，直到精疲力尽。他沿着天际走上一处阶梯，阶梯的尽头是一扇通往自由的门，而这时门却自动打开了。天边传来上帝般的声音，楚门知道那就是幕后的操纵者。导演向他解释了一切，想用真心把他留下。楚门想要转身离开，但导演却说 No more truth out there than there is in the world I created for you. Same lies, the same deceit, but in my world, you have nothing to fear. 导演轻轻抚摸屏幕里的楚门，他早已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，他们期待他留下，但更期待他冲破枷锁。楚门面带笑意，轻轻转身。In case I don't see you. Good afternoon, good evening, and good night. Yeah. 楚门鞠躬谢幕，接着转身离开了桃源岛。观众们欢呼雀跃，施维亚也兴奋地冲向楚门。导演落寞地摘下眼镜，楚门秀正式停播。生活中的我们不都像楚门一样，每天过着3点一线的生活，禁锢在自己的世界里而不自知，甚至说我们还不如楚门。
我们缺少那种打破常规、冲破枷锁的勇气，而这才是真正的悲哀。